地图买回来之后，其实对我的产生第二个强烈的冲击，就是这张地图，我买的那一张花钱买的那一张基隆市的地图，大概是我到目前为止这一辈子看过最丑的地图，是非常非常难看。然后我心里面就有一点点悲伤，你知道吗？难受又悲伤，因为其实你地图印成什么样子，大概就是这些人去希望别人怎么看你的那一个样子。那个地图真的够丑了，但是没有人有感觉，就是没有人觉得说拿这么丑的地图卖出去，而且上面写的是基隆，心里面会有什么感觉？就表示几乎所有的人都对于这件事情没有感觉。那我有感觉，而且我那个时候回到基隆之后，我自己做了一个决定，就是我绝对不要到台北市去工作，那我一定要留在基隆市，看有没有办法，怎么样都要留在基隆市。老实讲，因为我很讨厌台北的生活步调，所以我就非常抗拒这件事情。那在基隆的话，我如果要变成一个基隆市的一个人，我就必须要非常非常清楚了解一个地方。所以被那个非常丑的地图刺激完之后，我就下定决心，说我自己要来画一张。所以我就去弄了一张非常大的水彩纸，这张长宽都超过1公尺嘛。然后我开始去找资料，各式各样的资料，有关于基隆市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图的周边其实都是跟基隆市有关系的历史啊，或者是场景。那中间更不要说，就全部都是基隆市的市区的街道的。那从开始第一笔开始画到结束，中间整经过1年，所以我花了1整年的时间把这个图画完。那它其实就像是在发誓一样，就是我要好好理解这个地方，所以我花了1整年的时间把这个地图画完。那画完之后，我觉得画这个地图的中间，那我就要在这个城市里面到处跑，去看这个城市的样貌。然后我就发现，我对基隆的认识绝对跟各位不一样。我觉得基隆这个地方真的是非常的有趣，然后非常非常有趣，然后非常美的一个地方，因为它气候变化很大。你如果要到海边去的话，跟你要到山上去的话，这一段路程大概最短差不多10分钟，因为骑摩托车就可以上山，或者说到海边。所以基隆本身的那个变化跟多样性非常非常的丰富，只是它的那个目前不太宜人的那个样貌，让很多人对它望之却步哦。那我们接下来看一看我在基隆看到什么。这个是我一开始回去的时候，我对基隆的认识其实就跟那个一般的那个游客差不多，所以我也就是跑去庙口，因为各位去也是去庙口，所以我去的时候也是去庙口。那我到庙口的时候，我就一直往里面钻，走到最里面没路走的时候，有楼梯我就往上走，走到最高的地方的时候，往外看，就看到整个庙口的那一座庙，它的屋顶这样整排的往外排列出去。那个时候其实我心里面觉得非常震撼，因为我其实这样讲一点不夸张，这个景色我花了30几年才发现它真的很糟糕，可是也蛮值得的，因为它蛮漂亮的。所以各位下次去庙口的时候，你要去那个庙里面，然后去找这个最高的地方往下看，你可以看到很漂亮的整排的这种传统建筑的语汇堆叠出来这样子的一个景色，这个就是台湾的一个形象。好，那我在过了不久，画这张画之后，过了大概2个多月，我就在庙口的旁边找到一个地方可以让我开一间画室。开了画室之后，其实那个画室的旁边就是当时基隆的诚品书店。那诚品书店后来我们认识他，那他也跟我说，那你要不要来我们
们书店里面画一些画，所以那个时候我也画了一些当时基隆的那个诚品书店嘛。那书店画完之后，过了几年，书店就倒了，基隆就没有诚品书店了。那应该不是我的关系，这个都是基隆诚品书店那个时候帮他们留下来一些历史的影像。那这个是我画室下面的那一条街，很拥挤，但是，对啊，这个其实就是基隆的一个味道。所以跟我在西班牙那个时候画画的时候画出来的那个感觉是不太一样的。那我觉得，我自己有在反映出来这样子的一个差别。好，这个是在基隆火车站后山上面。各位如果去过基隆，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山上有一排很大的字，基隆用英文拼音写的。那这个就是在那个字下面往下看，可以看到整个基隆港跟后面九份那边的那个山区啊。对啊，我每次在基隆山上跑来跑去，各个巷弄跑来跑去，我都觉得这个地方实在是充满特色。各位看这个图就可以知道了。其实不是我画的厉害，你如果要去画，在同样这个点画出来是非常有味道。这本身的那个状态就非常吸引人哦。然后这一条就是那个田寮河，刚刚戚主任有提到，就是系上的同学有在那边做了一些工作，啊，田寮河。当然我在基隆，为什么我会决定要留在基隆，而且它让我觉得有事情做，就是因为我发现，基隆其实就跟台湾任何一个地方一样，对于老旧的或者是其实没那么老旧，可能就是比较古老的建筑物的态度都是可有可无。那有机会拆的话，就是把它拆掉。我自己本身一开始其实是蛮消极的态度，就是帮建筑物画遗照的那个心情啊。反正画完可能它就拆掉了，那有画总比没画好。那拍相片我也没那么厉害，画画我可能还不错，所以我其实花了蛮多时间在画这些老建筑物。画久了之后，当然就是心里面也产生一些动力。还有像刚系主任讲的，我后来跑去挡那个123，他们要去拆那个老仓库这件事情啊。等一下我们可以看到一点点那个仓库的图。好，这个是刚刚我们画的那个庙口的那间庙，它后面隔了大概5年左右。那个庙画完之后，其实也没大概隔不到2年，他就把那些琉璃瓦全部都拆掉了，又重新再换过一遍。所以这次画的那个琉璃瓦颜色会比较红，刚才那个就比较暗沉，比较红，两种不太一样。那这个也是在庙口旁边的一个新草店。反正每一个只要在庙口出没的人，一看就知道是哪一间，因为那个老板永远就是盯着那个电视机在看，他那个脸就是45度，永远就是45度的一个样子。这一张其实我讲2件事情。第一个就是我给基隆市的人看，然后跟他说这是基隆，然后大概99%以上都不知道，没有人知道在哪里。因为在他们印象里面，基隆是不可能有这样的建筑，怎么有可能？所以基隆人自己都不知道。那再一个就是我跟外地人讲说这个是我在巴塞罗那画的，然后他们也会觉得好像是哦。其实它就在庙口的旁边。我一开始从巴塞罗那回来，然后我家住在七堵，然后住在七堵，回到基隆的老家住下来，过了1个礼拜，然后我自己骑摩托车到基隆市，我想要去基隆市逛一逛，看一看这个地方怎么样。我其实第一个停下来的地方就在这里，我根本不知道我在哪边，停下来在这里，
心里面好像有好几吨的那个铁锤在那边敲来敲去。我那个想法也是一样，我为什么会30几岁才会发现我住的地方是这个样子？我住的城市有这种建筑，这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因为其实大家本来也都对自己住的地方没任何期待嘛，就觉得反正就那个样子。可是如果我仔细去看的话，我会发现到处都是一些有趣的那个建筑，到处都是，也不太需要特别费心去找，你只要眼睛张开，用点心去看，到处都是。就像这个，那这个在基隆市也还蛮多的啦。那我相信其实台湾各个乡镇里面也都是蛮多的，像这样子的东西。但是对于我们现在的这些市民来讲，其实大家普遍对它的态度都是可有可无。漂亮是漂亮，那要拆的话，没有任何意见，就是简便。好，这个是我在街上看到的一个老先生，他每次都会从我的那个画室前面经过，很久了啦，他现在已经没有从我画室前面经过，他应该是退休了。好，那这两个都是庙口的景色。那我这边另外提一件事情，就是画画这个事情跟照相这个事情最大的差别，对于这个人最大的影响跟差别是在哪边？就是画画的话，不管你画得好还是坏，其实画画这件事情，它就会逼着你至少花10分钟以上站在这边好好看着它。那这个10分钟不是在发呆，其实是在建立彼此之间的心灵上的交流。你会对它产生可能会有一点情感投射。这段时间下来之后，你除了得到一张画之外，你还对它有一点深刻的体会。不管是什么样的体会，你都会对某一些景色投注了10分钟或20分钟以上，你都会对它有一些体会。就像各位可能也会觉得习以为常的，反正它就是庙口这样子的一个景色，会有不一样的一个感受。这个也是在基隆，它是几个联动的建筑物盖在一起。我去那边花了2天的时间画，所以后来就开始有一点点街坊邻居就会跑来看。那中间就有一个阿伯，我一直记得很清楚，在我旁边看很久，然后一直嘟嘟囔囔就在讲这个建筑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他的说法就是这个建筑实在是蛮漂亮的。怎么样雕花什么什么这样，然后讲完到最后，他最后的结尾就是这出口秀，那是有钱就会使搞行关的，就是前后的那个讲法就是互相矛盾，非常奇特的一个观点，非常奇特。好，这个是基隆的一个小吃，这件已经收起来了。我发现不是因为我画过才会不见或收起来，绝对不是这件事情。因为时间真的过久了，这家店已经50、60年了，然后那个老板真的是做到老了，他不想做了。但这种非常传统的口味消失，蛮可惜的。因为其实这张画很多基隆人很奇特的，对建筑物没什么感觉啊，对这种吃的特别有感觉。每次这张画拿出来，比如说演讲在基隆的场子讲的话，就有好几个人会说啊，这是哪一家哪一家？以前小时候吃的时候8角，吃一碗面8角，就是从非常小的时候吃到现在50、60岁。干妈店，有人知道这个地方干妈店？它就是基隆半夜2点才开始那个鱼市。到基隆市中心还有一个鱼市，它是半夜2点开始，一直做到早上6点多。好，那它旁边本来全部都是红砖的建筑物，现在拆到只剩下这2间。那这2间剩下来，绝对不是因为他们充满着文化意识跟那个需要捍卫乡土的
那个文化资产这样的想法，绝对不是啊。因为当初他们盖的时候，左边这一间借右边墙壁让它盖，就是右边这一间就是搭着它的墙壁往上盖。但是到现在呢，左边那一间想要拆，可是如果他一拆，右边的也会跟着倒，所以他就只好不要拆，所以两间就撑在这边。好，各位如果现在去的话，它还在，那就只剩这两间。这两个都是基隆，那个是小吃。这个的话，跟我等一下还要再跟各位介绍的那个部分有很大的关系。这个地方是徐子商古厝，各位有听说过吗？徐子商古厝，徐子商这位先生，他是基隆市的在日治时代的第一个